家聪明，你男子当自敬，当流汗，方7岁，记心动，作正如，必须有新衣书，你有学，免日地，有为者，亦若是，劝修也，皆殊信，过不法，汉为人，谈吐师，风亮密，人不学，不如物，有而学，壮而行，用帝君，下德民，用明星，天父庙，公于前，如于后，人为主，金满盈，我得报主，为一经，以亲友讲，以无益，在自在，以免力，三如经中。谢谢。咱上次合作会就要来做功德回向咧。爱念迄个回向文哈。愿以出功德，普救于一切，我定以众生皆共成佛道。还有要功德回向，大家真言，大家所以爱报名哈。还条条慢慢做条单彩文。咱是大人90外岁、80外岁啊，诚心诚意读经，有一点点功德，就要来回向咱7世父母、父母报父母因哈。咱诚心诚意读经，有一点功德，要来回向咱7世师长报答教育之恩诚心诚意来读经，有一点点功德嘛，要回向咱的冤亲债主兄弟啦哎呦，最重要诚心诚意读经要回向咱家己本人大家拢得到功德大家拢得到功德，身体健康寒天毋通寒着，安尼会当读经做功德回向大家拢欢喜，安尼足感恩的感恩慈悲谢谢。食茶行安尼要变灵注意安尼感恩